独自走过你身旁，因为有话要对你讲，而不知不觉看着你，哦，姑娘。你什么时候唱歌变得那么难听啊？我。你谁？强盗，这是我们的车。这是我租的车。好像我真上错车了，那能不能麻烦你把我载回休息站？这种人就不该让他当机长。之前弄坏你墨镜，我还有点愧疚。你，还来俩耳朵，配叫为人师表吗？下回我见着你啊，我绕着走。请便。再见。再也不见。你昨天来找我，为什么不说你就是小海的生活？我凭什么告诉你？你不觉得咱俩之间联系越少越好吗？我弄坏你的护照，还摔坏你的墨镜，看我被人甩，你一定觉得挺解气的。你走，你握握手干嘛？如果需要的话，我可以帮你出谋划策。No thanks。你这个人啊，就是嘴硬心软。你们这些老男人真矫情。不是我俩可什么关系都没有啊，清白啊！你准备躲我躲到什么时候？你对我到底怎么想的？别说，小王，我老不说气，出入云端的样子太美。每次我都想，要是能和你一块看的话，那就是。要不我就严肃点再表白一次，你再拒绝一次行不行？不行，没得反悔。